会儿再烧。我左的一只右一只，是不是？哪儿了呀？黑美人瘫在了这儿。小黑啊，我们黑还能不能玩得动？想不想玩了？家里边这么大，容不下你俩是吧？非要挤在一起睡。Thank you.
给大家看看这只小黑的杰作，居然给我在这儿尿啊！草都黄了，我本来在这个位置还种了一颗莴笋，刚已经太骚了，被我给扔了。小毛黑，小坏蛋。